大家下午好，我是曾光强，来自于延恒集团，我的公司在南马，非常高兴今天可以在这里做个路演。我们还没有开始之前，我们先看个影片。各位朋友们，各位家人，刚才在影片里面，请问一下，大家看到什么讯息？有看到什么讯息吗？从影片里面有看到什么讯息吗？没错，全球暖化。除了全球暖化，里面还有什么呢？那环境污染的问题嘛，这就是我们现在人类面对的问题。环境污染、全球暖化，并不是个体化的问题。那今天印尼如果是沙巴、马来西亚、新加坡都是同样是受累的，所以这其实是一个大家应该要关注的问题。那好，那除了全球暖化、环境污染，我们还看到什么呢？商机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我们就带来了什么样的商机，请大家来看一下。我们其实在做一个环保的项目。我们延恒集团主要是在做什么呢？投资发电厂。这个发电厂是再生能源发电厂，主要我们是用废料来燃烧来产生电，然后副产品这个灰还可以拿来提升做其他更高级的产品。这是我们在柬埔寨里面的一间厂，它在2006年就已经投产了。那看到全球暖化其实是个很大的商机，你可以看得到我们从电厂开始，这个电的需求其实是增长是非常的厉害的。在2010年到2015年，全球电的成长是 50%。 那除了 50% 以外，它到了2030年将会增长到 400%。 所以其实这个是个非常庞大的市场。既然你有这么大的市场，那你应该用什么样的商业模式来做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刚才林老师也有讲到你就是奇迹。我其实也是在今年参加你就是奇迹的比赛，我是代表上海赛区出赛的，因为马来西亚是没有赛区。从1000个项目里面海选出来去竞选筛选1000个，你比赛剩下250个，250个再筛选剩下16个，现在我已经是进入了16强了。竟然我们公司可以进入全国16强的项目，从1000个海选里面选出来的项目，我们来大家来看一下这个项目到底有些什么特别。我们做的就是再生能源发电厂的产业链平台，和传统的行业是有什么区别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对比。传统的行业一般我们都是在做一个恶性竞争，比方讲他要投资一个电厂，他一定会去招很多人来投标，因为他想拿到最好的价格，他的回报率要最高。想请问一下，这些投标的人会不会是标到最好的价钱呢？不一定。
对不对？但是通常都不会拿到很好的价钱，因为一个项目是很多人去竞争的。那好，既然你拿到了这个项目以后，你就会找分包商来去跟你分包这个项目。当你分包商去跟你分包这个项目的时候，你又会面对一个问题，假设是行情好的话，你可能会拿到更高的价格。那更高的价格就表示什么呢？你竞标得标以后，你有可能你的利润会下降。所以这种就是一般传统的行业在做的东西。那我们今天是用什么样的商业模式来做呢？我们延恒集团是用合作共赢。怎么样个合作共赢法？那首先我们是在东南亚各地去筛选这些项目，所谓的这种电厂好的项目，筛选了以后我们再来分配给我们的合作伙伴去做。怎么做？其实我们就是在做这一个产业链平台。我们本身集团跟一些产业链打造合作，比方讲你是做锅炉的，你是做废水处理的，你是做除尘器的，每一个专业不同的人的公司，我们都跟他连接起来，就是并购他们或者是入股他们，把项目交给他们做。那其实在这个12月10号的时候，我们刚刚才在南马并购一个非常知名的公司。好，我们除了做投资，我们本身还有科技。那我们是跟英国公司合资的，这英国公司是提供这个专利的技术。那除了这个，我们还建设，还有设备操作跟维修，这是一系列有价值的东西，我们都把它纳入我们的集团。这就是我们集团目前为止整个板块，旁边这两家公司是被纳进来的。我们在团队方面是怎么做呢？那商业模式就是常常都是很重要，我们不需要庞大的专业团队，那我们只讲的是什么精英团队，就是延恒集团本身总公司，他只需要找有经验的董事局成员，就是第一层做决策的，第二层只是在 C 字头的人 ，CFO、COO、CEO 这类型的管理层，下面的层面的人我们是不需要去管理，我们只是做什么呢？就是给他们这个 KPI， 让他们去落实这个指标。那除了这个以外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盈利点。同样一笔钱，你投资，你是赚一笔钱，还是你可以赚到很多笔钱？就是讲，这个就是你商业模式的重要的地方。这个电厂我们看一下我们的盈利点，除了投资电厂以外，5年可以回本的电厂我们都愿意投，因为它会产生什么持续性的收入。建设电厂的时候也会有盈利，第一个盈利就是你电厂嘛，电厂你产生电以后就是自然会有盈利，建设电厂也会有盈利。当我们电厂建设以后，这个电厂要需要长期的维修啊、保养啊或者管理，这种东西都是持续的盈利。好，第四个，子公司本身是被我们并购进来的公司，他们本来这些公司都已经是有业务的，他们的业务继续做，我们只是把这种项目拿来以后就是固定，就是把它给他做。一般我们都是签那种项目都是比较大的，都是讲哎，持续性可以做5年，可以做3年这种项目。除了这个还有资本运作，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盈利，这个股票的裂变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，很多人是没有去注意这一部分的盈利。其实你真正去看一下我们亚航的公司，它到底开始的时候才用多少钱来做，3年以后它公司上市以后，它现在的身家到底是多少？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很典型的资本运作。我们是在7年10月15号开始融资，做天使一的融资的，是启动这个盘，这个本来的盘就是这样子，我们启动天使一的盘，2013年12月我们就关了，这个是天使一的。今天我们带来的是什么呢？是天使二的盘。2013年我们融资了以后，我们就把这个资金缴回去我们公司去增发它的股票，是变成了这个缴资资本已经变成是1000多万的公司。今年我们带来的是2014的，是天使二。你看一下这个架构，我们主要是天使二股权融资，我们融资的是拿我们的总公司股份来换取资金来发展这个电厂。我们这一次的天使二的融资是2400万，那每一份是12.5万，4年的平均的这个股息，平均啊，我讲平均的股息是 16.64， 4年的平均的 ROI 是 52.1， 就是回报率是 52.1， 那每一年就是这两年把它平均掉，每一年是 52.1。 2017年上市，我们个公司是计划是在2017年上市，这个 PE15 的话
将会是13倍。如果你现在进场，我们2017年上市的话，它的计算是13倍。那13倍是什么概念？是没有加上新的项目，也就是讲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没有接新的项目，我们只是把我们手上的项目把它落实了，这个就是13倍。13倍是你投入12.5万，然后2017年上市就是163万，这个就是四年平均嘛，2015、2016、2017、2018。刚才我讲嘛，我就是用 PE15 来算嘛， PE15 到底是合理还是不合理？那你看一下这个 PwC 做的这个报告的话，你就会知道合理还是不合理。在新加坡，他们做出来的报告是58 PE， 在香港是 23.6、啊、这个东西是专业会计公司做出来的。按刚才我们的讲法是讲 PE15 的情况之下，我们的回报率是163万，假设 PE 变成30，那很容易你就直接乘2就对了，就等于是300多万。所以这种就是资本的力量，很多人是没有去注意到这一点。那我们今天是融资的取向，就是要投印尼的电厂。我们其实是做了一个顶层的设计的，我们2017年上市，首先我们设计了一个新的 SPV， 在2013年做天使一，今年是2014年我们做天使二，到了2015年我们会做 PE 或者是 VC， 接下来的话就会 investment bank 进来，之后我们就做 IPO 了。刚才我给你们看的东西看起来很简单，那实际上是没有这么简单的。你看一下整个 IPO roadmap 的过程，其实是很多很多细节的东西做的。立足东南亚是在2017年之前，然后我们就要上市香港，接下来我们就会走进亚洲。我刚才的项目大家也看到了，这个画面看到吗？我们可以带来一个很好的项目，环保的项目，可以带来一个不要让大家用这种生活方式来生活，你觉得好吗？啊，不过我们不会选择这种这样子的生活方式。这就是我个人的联系号码，我等下会在外面。如果各位是有兴趣的，有两个部分的东西。第一个部分，你想进入这个马来西亚，或者是讲你进去东南亚，其实我们公司已经是在东南亚走了很长的一段时间，我们有这些渠道，你可以选择投资我们。我们整个集团其实在不同的地方都有项目。还有另外一种，就是讲你的产品或者你做的目前的业务是跟我们有相关的，你也可以来跟我对接。我这边会有一张纸，有两个部分，一个部分是你对融资有兴趣，我是讲兴趣啊，想更深入的了解的，你可以填这个表格。另外一部分，你的产品是可以适合跟我们对接的，你可以填这个表格就可以了。谢谢大家。